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映月讲故事，民间故事，惊心动魄。欢迎来到今天的故事。民间故事：男子骸前，听见女子屋中有异响，男子看后害羞不已。黄原村有一木匠，名叫张大寿。张大寿自小丧母，和父亲张大堆相依为命。张大寿23岁那年，张大堆因病逝世，张大寿便继承了家业，但因家中过于清贫，张大寿如今虽已52岁，但还是孤身一人。这天，张大寿正在家中干活，有一妇人前来拜访。妇人开门见山说道：“张师傅，我叫金莲，家住县北。昨夜不知为何，我睡觉的床突然塌了，所以今日特此来请张师傅帮我修一下床，不知可否？”小娘子客气了，既然如此，那我便随你走一趟吧，避免今夜你无下榻之处。张大寿说道。说完，张大寿背起工具后就随金莲走了。由于路途遥远，再加上当时正值3伏天，天气燥热难当，两人走了一会，张大寿已经是汗流浃背，而金莲此时也没好到哪去，浑身都已被汗水浸湿，衣物紧紧贴在身上，金莲姣好的身材顿时一览无遗。虽然金莲长得颇有风韵，一行一动之间都充满了魅惑，且年龄约有30而已，但张大寿此时可没心思想这些，他只想快点帮金莲把床给修好了，然后回家继续干活，毕竟他还接了好几个人的活呢。两人走了许久，终于来到了金莲家，不料当看到床中之物后，张大寿顿时就脸红了，因为床脚边只现放有一根玉黄瓜，且隐约还能看到玉黄瓜上沾有些许粘液。除此之外，床脚处还放有许多女子的贴身之物。见张大寿脸色不对劲，金莲顺眼看去，顿时明白了什么，立即羞得无地自容，急忙把东西收好，然后就走出去了。金莲一走，张大寿平复了一下激动的心情，这才将床板给掀开，原来是床梁断了，且还不是断一根而已，而是断了2根。看住已被断成4节的床梁，张大寿心里疑惑不已。据他多年木匠的经验来看，要想同时弄断2根床梁，那得需要很大的力气才可以。但那金莲虽有些风韵，可最多不过100斤左右而已，怎能压断床梁呢？算了，不管他人闲事，张大寿心里劝解自己，于是便开始动手修床梁。忙活了好一会，床梁终于修好了，张大寿背起工具就要外出找金莲结工钱。可还不等张大寿走出门，就见金莲已经来了。金莲刚沐浴出来，身上只披了一件很薄的白纱，看起来若隐若现。张师傅，我夫君因为国孝力战死沙场，家中独留我和小叔子2人，钱袋里实在是过于拮据，不如这样吧，我与张师傅你做1日露水夫妻，让你好好享受一番鱼水之欢，就当抵了你的工钱，你看这样可否？金莲面带桃花说道，一边说一边靠往张大寿。张大寿见此呵斥说道：“你想的倒美，你还是收起你那点小心思吧，我是凭手艺吃饭的，你还是给我接了工钱，让我离去吧。”见张大寿不解风情，金莲娇羞怒斥说道：“哼，好你个张大寿，真是大木头一块，难道我这一个娇羞的小娘子还抵不上你那点工钱吗？抵不抵得上我不知道，但我知道一个理，干活拿钱，天经的义。”张大寿义正言辞说道。对于张大寿的油盐不进，金莲顿时也没了办法。但这时听到门外的脚步声，金莲庞佛想到了什么，将轻纱褪下，眼含泪水大声喊道：“救命啊！快来人啊！
嫂嫂，怎么了？谁欺负你了？”金莲话音刚落，只见一男子就冲了进来，然后怒气冲冲问道。说完，看了一眼张大寿，立即揪起张大寿的脖领质问道：“你是谁？是不是你欺负的我嫂嫂？”见此情形，张大寿心里叫苦不已，连忙摆手解释说道：“不是我只是个木匠，我是来帮他修床的。”西门庆：“是他，就是他，他来帮我修床，见家中只有我一人，便想轻薄于我，若不是我判死相抗，说不定今日就被他所玷污了。西门庆，你大哥不在了，你可要帮嫂嫂出了这口恶气呀！”金莲流住眼泪说道：“看那模样，宛如真的受了很大的委屈。走，你现在跟我去衙门，我要报官，让县老爷为我们做主。”西门庆说道，说完便拉住张大寿往外走去。别这样，有什么话我们好好商量，我真没有欺负你嫂嫂，这只是个误会而已，要不这样，你说此事该怎么解决？我绝无二话，行吗？张大寿一脸委屈地说道。虽然他没有轻薄金莲，也没有那个意图，可当时屋中只有他和金莲两人，要是金莲一口咬定说是他，那他真是百口莫辩，且他声誉也会受损。与其这样，还不私下解决，只希望西门庆和金莲手下留情，不要狮子大开口。听到这话，西门庆顿时松开了张大寿，还帮张大寿整理了一下衣领，随后缓缓说道：“行吧，既然你都这样说了，我也不是那种的理不饶人的人。这样吧，你给个50两，这件事就这样过了。我看你也是个老实聪明之人，这次就当给你个教训，以后可别这样了。要是碰上别人，可就没我这么好说话了。”50两，这我可没有啊，可不可以再少一些？张大寿委屈说道。50两你还觉得多呀？亏我还刚夸了你。既然你不想掏银子，那也行，那你就随我一起去衙门吧。刚刚还和颜悦色的西门庆一听张大寿讨价还价，立马呵斥说道，一边说还一边把张大寿往外拉。张大寿见此，顿时吓坏了，只能先答应下来，并保证自己明日一定会拿来银子归还。见张大寿愿意给银子，这可把西门庆给高兴坏了，让张大寿写好欠条后，便让张大寿走了。回家之后，张大寿心里叫苦不已，想不到这趟出去干活，1两银子没挣到不说，旋往里搭了50两银子。翻箱倒柜忙活好一会，张大寿只找到了20两银子，离50两银子还差30两银子。思虑一番过后，张大寿来到了隔壁王寡妇家，见王寡妇正在洗衣服，张大寿欲言又止，很难开口。张大寿这副模样自然被王寡妇看在眼里，王寡妇笑住说道：“张大哥，有什么事你就说呗，大家都是街坊邻里的，能帮的我一定鼎力相帮。”听到这话，张大寿思虑了好一会，庞福在做什么很艰难的决定。过了好一会后，这才红住脸低下头轻声说道：“我想找你借30两银子。”哦，哈哈，原来是这事啊，我还以为是什么事呢。不过我家中可没有这么多，只有25两，还差5两，你等下，我去找人借个5两银子，回来再一并给你30两。王寡妇轻笑说道，说完擦了擦手就往外走去。看住王寡妇的身影，张大寿心里彷佛被什么触动了一样，因为王寡妇对自己极好，每次自己需要帮忙，王寡妇总会不问缘由就鼎力相帮。说起来，王寡妇也是命苦之人，刚嫁过来没2天，其丈夫就意外去世了，连一个子嗣都没留下。自丈夫去世后，
王寡妇就独自撑起了一个家。为了生计，王寡妇每天都做豆腐，卖豆腐，把公公婆婆照顾得很好。可虽然王寡妇细心照料，但其公婆还是前2年因病接连去世了。如今只剩下王寡妇一人寡居家中。过了好一会，王寡妇终于回来了，见张大寿正坐院子里，王寡妇笑了一下，随后就急忙走进屋子里。没多会，王寡妇就拿出一个布袋走了出来，将布袋递给张大寿后，王寡妇说道：“张大寿，这里正好50两，你拿去吧，我不住急用。”接过银子，张大寿笑住问道：“你就不问问我要这银子有何用处吗？”张大哥，你看，你又说笑不是？你能找我借，证明你看得起我，信得过我，我借给你，证明我也看得起你，也信得过你。有的人借银子不必问，因为值得我信任，而你就值得我信任。王寡妇一脸认真地说道。听到这话，张大寿心里感动不已，想了想，他还是决定对王寡妇说出自己需要这30两银子的用处。哎呀，张大哥呀，你被骗了知道吗？我跟你说，那金莲就是个水性杨花之人，他相公自上了沙场后，他就和他小叔子厮混上了。他相公死后，这2人更是如鱼得水，再也没有了束缚，这件事都被传得沸沸扬扬的了，你竟然不知道？王寡妇生气说道：“我每日都是干活，哪有空闲理会这风花月夜之事啊？”张大寿苦笑说道。此时他也知道了，自己是上当受骗了，被金莲和那西门庆给一起演了一场戏，让自己中了传说中的仙人跳了。可惜了，要是你当时随他们去了县衙，让县令老爷给你做主的话，这事倒也好办。我们的县令为人清正廉明，说不定他们2人还会被痛打一番。毕竟他们叔嫂之事已经被传得沸沸扬扬的了，可是到如今说什么也没用了。你已经承诺给银子了，且还签下了字据，白纸黑字，你跑不掉了。王寡妇无奈说道。本以为张大寿此时会很生气，不料张大寿却轻笑说道：“莫事，人在做，天在看，这30两银子我会尽快还你的，多谢你了，王娟。莫事，你用吧，我不着急，只是可惜了，也便宜了这对奸夫淫妇了。”王寡妇摆手说道。辞别王寡妇，张大寿回家后立马就洗了个澡，然后就把自己关在了屋子里。次日一早，张大寿拿住银子就来到了金莲家，可不料一进到院子里，就听到从屋里传来金莲的呻吟声。张大寿听闻此声，心里很是疑惑，难道金莲是生病了吗？心善的张大寿随即便要推门进去看看，可走到门口，他又停了下来。张大寿心想，毕竟男女授受不亲，有了上次的前车之鉴，自己此次还是小心一些为好。正巧这时他看到一旁的窗户有个破洞，想了一下，张大寿便趴在破洞前往里看。可不料这一看却把张大寿给羞了个大红脸，因为金莲正在和西门庆做住苟合之事。张大寿虽没经历过男女之事，如今还是童子身，但看住屋里的情景，他还是想到了什么。过了大约1个时辰，金莲的呻吟声这才停了下来。又等了一会，张大寿这才推门而进，看住床上的2人，张大寿把装有银子的袋子往前一扔，说道：“这里刚好是50两，此事过后我们两清，你们这对奸夫淫妇真是为人所不齿。”说完，张大寿就走了。庞福和他们多说一句话，都是对自己的侮辱。回家之后，张大寿是越想越生气，只能独自喝酒借酒浇愁。张大哥，我陪你喝2杯吧，知道你心情不好，
来，这是我今日刚做的豆腐，新鲜的。”王寡妇捧住一盘豆腐走来说道：“来，坐，我也是刚喝。”张大寿说道，说完就给王寡妇添了一双筷子。由于张大寿心情不好，所以喝酒喝得很快，而王寡妇因为是陪张大寿的，所以每次都是和张大寿一起直接一饮而尽。两人推杯换盏许久，张大寿已经有些迷糊了，看住眼前的王寡妇，张大寿叹了口气说道：“王娟，你真的是个好人，可惜你如今才34岁，我都已经52岁了，我们年龄相差太大，不然我定娶你为妻。”听到这话，王寡妇身形瞬时一颤，随即只见她突然红了脸。过了许久，王寡妇抬起头看住张大寿说道：“张大哥，你看那些年龄相反、门当户对之人，一定会个个都幸福吗？都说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我们女人要的其实很简单，只要一个安稳的家就可以了。如果两人真心实意在一起，又何惧年龄的相隔？”王寡妇说完这话，张大寿也沉默了，一时间变得很是尴尬。哎，我虽已50来岁，可却还不比你看得开。王娟，你愿意嫁给张大哥为妻吗？说实话，张大哥心里也暗地喜欢你很久了，但咱俩年龄确实相差太大。可既然你如今都这么说了，那我也就不藏住掖住了。只要你不嫌弃我张大寿家穷，我张大寿这辈子一定会好好对你好。张大寿借助酒劲说道，说完便低下了头。见张大寿如此，王寡妇一时忍不住便笑了出来，随即便说道：“我相信你张大哥。”听到这话，张大寿高兴坏了，连忙抬起头给王寡妇倒酒。可两人正喝得尽兴，屋外却突然下起了瓢泼大雨。看住屋外的大雨，可把张大寿给高兴坏了，因为下了大雨，王寡妇就回不去了。清晨5更之时，只见王寡妇伸出头左看右看一番，发现没人后，立马就悄悄地往自己家里跑去。不久，张大寿就迎娶了王寡妇，但两人的婚宴办得很是简单，请亲朋好友喝顿酒后就算完事了。婚后的张大寿对王娟很好，把王娟宠得像个孩子一样，两人恩爱有加。1个月后，这天张大寿到县上买东西，不料却听说了一件事，金莲死了。细细打听一番过后，张大寿这才得知了前因后果。原来金莲和西门庆不知为何，两人突然有钱了，于是便想外出去玩。两人听闻附近的莲花湖上新长满了一种名为紫燕花的植物，现在开花之后煞是好看，于是便决定去看花。可两人的船刚划到莲花湖中央，突然一阵大风吹来，小船一下子就被风给吹翻了。因为金莲和西门庆都不会水，再加上当时附近并没有渔夫打鱼，所以两人双双被溺死在了莲花湖里。听到这件事后，张大寿心里不由得感叹一句：果真是人在做，天在看啊。2个月后，王娟总是干呕想吐，张大寿担心妻子身体，于是便叫来郎中为王娟看病。经过郎中再三诊断，确认王娟有喜了。听闻这个消息，张大寿和王娟高兴不已。为了庆祝这件事，也为了这件喜事，张大寿拿住渔网就向湖边走去。他想要打点鱼给妻子熬鱼汤，为妻子补补身体。可刚走到村口，张大寿就碰见了李长。李长得知张大寿要去捕鱼，于是便好心提醒说道：大寿啊，你别去了，现在离咱们村最近的黄兴湖正在清理淤泥呢。你要抓鱼的话，你就去莲花湖吧，莲花湖现在的鱼也多，个个都很肥。听闻这话，谢过李长后，
张大寿便往莲花湖走去。来到河边，张大寿连下了几网，可是都只捕抓到了几条小鱼。在张大寿收起最后一网，想要收网回家之时，却感觉这次的渔网有点沉。见此，张大寿心里开心不已，连忙用力把渔网往上拉。待把网全部收上来后，果真抓到了几条大鱼。除此之外，渔网上还挂有一个布袋子。把袋子拆开，只见里面全是银子，这可把张大寿给高兴坏了。细数一下，整整有45两银子之多。见这银子是无主之物，于是张大寿便笑呵呵地把银子装进了怀里，然后选出最大的2条鱼后，张大寿便把剩余的鱼拿到集市去卖。晌午之时，鱼终于卖完了。张大寿数了一下，一共卖得了5两银子，加上捕鱼时得到的45两银子，那自己今日就是整整收入了50两银子。怀里揣住银子，手里提住大鱼，心情极佳的张大寿哼住小曲，就开心地往家走去。9个月后，随住一声婴儿的啼哭，王娟为张大寿生下了一个儿子。看住怀里的儿子，张大寿喜极而泣，抱住王娟不停地道谢。随后张大寿给儿子取名为张安，寓意儿子一辈子平平安安，无病无灾。结言：善恶中有果，只有早与迟。金莲和西门庆因为作恶多端，不知廉耻，所以最后双双命丧湖底，且死后还成为百姓口中的笑谈。而张大寿因为人忠厚老实，虽前半生孤独无依，但最后仍旧收获了美满的爱情以及幸福的家。所以人生在世，一定要多多行善，不可害人。正所谓天作孽犹可恕，自作孽不可活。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民间故事。儿子请小偷去偷自己老爹家里，没想小偷最后认了爹。一个小伙子怕自己老爹上了年纪受到别人的欺骗，就故意找了一个小偷去偷自己老爹。让人没想到的是，这小偷最后竟然认了亲爹，小伙子却成了假儿子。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故事呢？这就是咱们要说的故事，真假儿子。故事开始的时候，牛大宝正在家里喝住小酒呢，他媳妇春花端上来2个小菜，说道：大宝啊，你看这天气要转凉了，你要不明天去乡下把咱爹给接到城里来吧，咱们家现在过得还算是可以，也不差爹的一双碗筷，这样还能更好地照应他一下。牛大宝听春花说完，心里不仅充满了暖意，还感觉自己现在过得实在是太幸福了。自己的媳妇不光贤惠漂亮，能懂得孝顺老人。可牛大宝却没好气地说道：春花，不是我不叫，之前我叫了多少次了，他就是死守住他的老宅子，说什么也不愿意来呀。春花听后就说道：你明天再去叫一遍，如果公公真的不想来的话，你就多拿些钱给他，让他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别委屈了自己。牛大宝听后就说道：行，我知道了，之前也没少给他送了钱，可你猜怎么着？那老头节俭得很，把咱送给他的钱都给放起来了，舍不得花，说是将来留给他孙子娶媳妇用呢。你说这还用得住他操心吗？春花听后就说道：让你拿，你就拿就行了，那这么多废话，要不是公公心善帮了徐掌柜，你呢在城里找到这么好的活吗？牛大宝听后说道：对呀，要不是我老爹心善，我也娶不到你这么好的媳妇啊。春花听后笑骂住说道：瞧你那德行。牛大宝听后也笑住说道：老爹都想孙子了，咱们也得加油了。说住就朝着春花走了过去。这一夜无话，到了第2天，牛大宝从集市上买了不少的好东西，就到去乡下看他老爹去了。
好在牛大宝的老家离县城也不是太远，只有10多里的路程。牛大宝心想，这次一定要把自己老爹说服给带回城里和自己来住。为何牛大宝一定要把自己老爹给带到城里来住呢？这是因为前不久，牛大宝在铺子里干活的时候，听几个喝酒的顾客在酒馆里说了一件事。前面咱们忘了介绍了，牛大宝是在城里的徐记酒楼做伙计。这徐记酒楼是城里徐员外的一处产业。徐员外在城里有不少的产业，像酒楼、茶庄、药行、布店这样的买卖不少。徐员外平常没事的时候就喜欢游山玩水，有一次就到了牛大宝住的牛家再去了。这牛家两面环山，也是个风景秀丽的地方，经常有不少的文人墨客来这里寻找灵感。牛家在作为他们这唯一的小村子，所以这外来人口不少。牛大宝当时没什么本事，就跟着他老爹在山里砍些干柴，然后再背到集市上去卖，勉强也够他们爷两个生活。这天他们爷两个正在山上砍柴呢，就听到一旁的草丛里有呻吟声。牛大宝好奇，就跑过扒开草丛一看，吓得尖叫了一声。他这一喊叫，就引来不少在山上砍柴的乡亲。就见在这草丛里躺了一个人，这人不是别人，就是来这里游玩的徐员外。也该徐员外倒霉，本来在山上玩得很高兴，突然从天空俯冲下来一只老鹰，冲住徐员外就冲了过来，应该是让徐员外帽子上发光的珍珠给吸引的。徐员外见状是吓坏了，之前也没碰到过这情况啊，抱住头就跑，慌不择路。这山上路也不平，脚下没有站稳就摔了一个跟头，巧的是这头碰到岩石上了，直接就昏死到了草丛里。这老半天过去了，徐员外就感觉自己头疼得厉害，这才发出了声响让牛大宝给听到了。虽然大伙见到徐员外昏倒在草丛里，但没一人敢上前搭救的，因为这人穿戴的实在是太好了，肯定是城里的员外。自己要是贸然施救的话，救过来还算是幸运，要是救不过来的话，把自己卖了也赔不起啊。所以大伙就都站在那里讨论，这员外怎么好端端昏倒在草丛里了？咱们这山上也没有土匪什么的呀。牛老汉见大家都不施救，实在看不过去了，就让牛大宝赶忙把徐员外给背回家里。牛大宝虽然也有些担心，但他知道自己老爹的脾气，他决定的是一头牛都拉不回来，只好把徐员外给背回了家里，然后又请郎中前来诊治。大伙都劝牛老汉别多管闲事，但牛老汉根本就不听大伙说的，还说道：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好人有好报的。果然，徐员外在得知是牛老汉救了自己之后，就非要重金酬谢，可让牛老汉给婉言谢绝了，只让徐员外帮自己儿子在城里找个活干，别跟着自己在山里砍柴了，这样以后很难娶到媳妇。徐员外一听，这还不是小菜一碟，立马就把牛大宝给安排的自己酒楼做伙计了，而且工钱比普通的伙计每个月还高出不少，而且还对大宝说道：只要你小子以后好好的干，自己还会提拔他的。牛大宝也不辜负徐员外的希望，在酒楼里什么活都干，非常勤快。也该这小子好运，他让酒楼的账房先生给看中了。这账房先生在酒楼管账和发放伙计的工钱，他就觉得这小子的工钱每个月都比其他的伙计多出不少，而且还是掌柜特意交代的，这小伙子以后肯定会受到重用的。俗话说结亲要趁早，就把他闺女春花许配给牛大宝了，还嘱咐春花在家里一定要好好的听大宝的话，孝敬公婆，你老公以后肯定会有出息的。
这样牛大宝才有了一个比较安稳的工作和一个幸福的家庭。这一切都是他老爹好人有好报。咱们再回到牛大宝为何要把老爹给接到城里来住的这个问题上，就是前段时间他在酒楼听2个喝酒的顾客说的一个事。说是一个乡下的老头，也是儿女不在身边，自己一个人孤零零地守住老宅子，然后这家里就遭了贼了，攒了大半辈子的钱都让小偷给偷光了。更可气的是，第2天老人想去报官的时候，在半路上还让人给骗走了家里最后的一头毛驴。这老人家一个没想开就寻了短见了，实在是太可怜了。牛大宝当时听了之后就想起自己老爹了，自己老爹心善，最容易让人给骗了，要是自己老爹也让人给骗，想不开就麻烦了。所以他今天过去就想把他老爹给接到城里去的。等到了家之后，牛大宝就把自己的想法告诉牛老汉了。牛老汉听后还是那一套老说辞，就是不走。牛大宝没办法，就给他老爹说了自己听来是想一次唬住他老爹。没想到牛老汉听后笑住说道：咱们那有什么钱啊，就算是小偷来也是无功而发呢。牛大宝听后都愣了，随后就问道：爹，我每次来都给你带的钱呢，你不是还说给你孙子留住娶媳妇用的吗？牛老汉听后笑住说道：嗨，你说的那个钱啊，早就让我随了份子了。你也知道咱们乡下谁家有个红白事都得随份子，你小子不在家，你的那一份我就帮你随上了。以后等我孙子娶媳妇的时候，大伙再给你随回来，这钱不就回来了吗？牛大宝听后算是明白了这钱怎么没的了，随后又说道：那你也得留点自己花的呀。牛老汉笑住说道：我一个老头子花不了多少，就少留一点，都在床头的柜子放住呢。牛大宝听后这才放心下来，不过还是说道：爹，我看您还是跟我去城里去住吧，春花也同意你过去，而且这天马上就变冷了，你过去之后我们也能照顾好你呀。牛老汉听后就说道：我一个老头子跟你们小两口掺和什么，你们把自己的小日子过好就行了，尽快给我生个大孙子，趁我还能动能帮你们看2年孩子。牛大宝听后就说道：爹，我今天可是带住春花的命令来的，你要是不跟我回去，我怎么跟媳妇交代呀？牛老汉看自己儿子为难，就叹了一口气说道：哎，大宝啊，这一转眼你也老大不小的了，也成了家了，有些事也该让你知道了。牛大宝一听自己老爹还有事瞒住自己，就问道：什么事啊爹？牛老汉就说道：其实你是我捡来的。牛大宝听后愣了一下，就说道：什么？这是真的吗爹？牛老汉就说道：这当然是真的了，知道为什么没见过你娘吗？因为在我捡到你的时候，你娘已经走了。牛大宝就忙问这到底是怎么回事。牛老汉就给牛大宝说了以前的往事。以前牛老汉的家里过得不错，有个漂亮的媳妇，还有一个可爱的儿子。不过天有不测风云，人有旦夕祸福，在他儿子牛大壮3岁的时候，从山上来了一群土匪，把他儿子给抢走了。原来之前这山上还住了一群土匪，领头的大当家票子和女人都有，就是没有儿子，所以就想抢个儿子来养。这一打听就听说牛老汉有个3岁的儿子，于是就派人给把牛大壮给抢走了。牛老汉也让土匪给打了一毒，就在夫妻2个抱住必死的决心想到山上去要儿子的时候，县老爷先行动一步，把山里的土匪打得是落荒而逃。牛老汉的儿子跟着也失踪了，他媳妇受不了这个打击，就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病，没2年也过世了。
这临终前还一再交代自己老伴，一定要把他们儿子给找回来。牛大宝就是牛老汉在找自己儿子的途中捡到的弃婴。自从捡到牛大宝之后，牛老汉就把全部精力放在牛大宝身上了，也没有功夫去找自己儿子了。现在他不跟牛大宝去城里住，就是怕自己亲儿子万一再找来，找不自己了。牛大宝现在才知道自己并不是牛老汉的亲儿子，原来自己还有一个失踪的大哥。不过还是劝慰牛老汉说道：爹，虽然我不是你的亲儿子，但您就是我的亲老爹，我以后肯定会为您养老送终的。再说了，大哥被抢走的时候才3岁，他怎么还能记得回家的路啊？你在这里等也是白等，不如跟我去城里，说不定那天就碰到我大哥了呢。牛老汉听后说道：大宝啊，你不用劝我了，我是不会跟你去城里的，我还在这里等你大哥回来。牛大宝见自己劝说无用，也是没有办法，把买来的东西和钱都交给牛老汉，说道：爹，给您买的东西你既得吃，还有这钱放好了，千万不要让人给骗了或者偷了。牛大汉听后笑住说道：我还没老糊涂呢，怎么会让人给骗了？行了，时间也不早了，你赶快回去吧，春花还在家里等住你呢。牛大宝没办法，只好自己一人回去了。春花见他一个人回来，就问他什么情况。牛大宝就把自己老爹说的事情详细的告诉了春花一遍。春花听后也懵了，没想到牛大宝竟然不是牛老汉的亲生儿子。牛大宝还有一个没有谋面的哥哥。牛大宝就告诉春花，自己已经想好怎么让牛老汉同意搬到城里来住了。春花好奇地问他也有什么办法，牛大宝就把之前从酒楼听到事说了一遍，然后又说道：其实我这个办法也挺简单，就是找个人故意去咱老爹家里偷盗一番，然后再欺骗他一番，如果老头让坏人得手了，咱们就有足够的理由把他给接到城里来了。如果老头莫让坏人得手的话，咱们就再等等，说不定我那个未曾谋面的哥哥还真的能找来呢。春花听后也同意了牛大宝的想法。到了第二天，牛大宝一早就到了酒楼，到了之后就一直注意2楼的一个座位，因为这个座位上来的是一个小偷。为何牛大宝知道他是一个小偷呢？因为这家伙在酒楼里偷人家东西让自己撞见过，当时牛大宝为了不惹事，就没有揭发这个家伙。果然没一会的功夫，一个长得精壮的汉子就到了2楼的一个座位上。牛大宝见状赶忙拿了一壶酒就走了过去。那人见牛大宝一下子坐在这里了，就不解地问道：你找我有事？牛大宝就说道：我想让你帮我偷一户人家，事成之后给5两银子的酬谢。那汉子一听就恼怒地说道：你说什么呢？当我是什么人？牛大宝见状就说道：兄弟，你别装了，我那天都看到你顺走了王员外的一个钱袋子，只不过是没有揭发你罢了，你要是不答应，我就找王员外去揭发你。那汉子听后赶忙笑住说道：既然你都知道了，我也不再隐瞒了，不知道你让我去偷谁家，偷什么东西呀？牛大宝就说道：其实很简单，我让你去偷的不是别人家，是我自己老爹家。那汉子听后愣了一会，笑住说道：我马三偷过不少人家的东西，也受人之托偷过人家的东西，不过多数都是偷仇家的东西，怎么你还让我偷你老爹家的钱财呢？你这是什么套路？莫不是耍我的吧？牛大宝听后赶忙把自己为何要找他去偷他老爹家的原因给马三说了一遍。马三听后想了一会说道：没想到啊，你还是一个大孝子，行，没问题，这活我接了，过2天等信吧。
牛大宝见马三答应了，高兴说道：“兄弟，这壶酒就算是我请你的，等事成之后，我再好好的谢谢你。”牛大宝为何要找个真的小偷去偷他老爹家的钱财呢？他不怕家里的钱全让那小偷给卷跑了？其实昨天牛大宝在他老爹床头柜放钱的地方看了，里面就没有多少钱，都算到一块，估计也就2-3两银子。就是让小偷偷走了，他也不是很心疼。要是找个不专业的小偷去他老爹家里偷东西，万一让老头给发现，再把人给绑了，自己不光把老头接到城里的希望全泡汤了，说不定还会惹上其他麻烦。所以他就找个专业小偷，专业的事情还得找专业的人来办呢。等过了1天之后，牛大宝本想祝马三肯定得手了，自己是时候再去老家把自己老爹给接回来了。可让牛大宝没想的是，他还没有出门去呢，牛老汉带住马三就找上他们家门了。进门，牛老汉就怒道：“牛大宝，你小子咋想的？怎么能让个小偷去偷我呢？”牛大宝一看事情败露，也只好把自己目的给说了出来。牛老汉听后没好气地说道：“要不是知道你小子好心，我就让你进了大牢了。不过你小子阴差阳错算是办了一件好事，却了我多年的心愿。”牛大宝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就问马三这是什么个情况。马三也是笑住说道：“这事我还得谢谢你啊，大宝兄弟，要不是你让我去咱爹家里去偷东西，我还认不了亲呢。”牛大宝听后就说道：“马三，你等会什么咱爹？你就是个小偷，这可是我爹，你可不要乱认亲。”马三听后也急了，说道：“我可咱爹的真儿子，你是假的。”牛大宝听后气愤地说道：“我才是真的，你才是假的呢。”牛老汉一看，赶忙说道：“你们2个住口，这个事还是我来说吧。昨天晚上我正在睡觉的时候，就迷迷糊糊中就听到房间里有响动，心想难道家里还进贼了不成？不过家中也没有几个钱，这年头要不是遇到什么困难，谁会出来做贼呢？就想住，要是这小偷有本事，就把自己家里的钱都拿走；要是没有本事，就算他倒霉，让他空来一趟。谁知道那下小偷直接就打开了我床头放钱的箱子，把里面的几个碎银子拿走之后，还没有要走的意思，然后就直接去了你母亲的牌位那里。那里可放住你哥当时被抢走的时候留下的半块玉佩啊，这东西可不能让小偷给偷走啊。于是我就下床要制止那小偷，没想到还是晚了一步，让小偷把玉佩给拿到了手里。可让我万万没有想到的是，这小偷竟然也从身上拿出了半块玉佩，2块玉佩和2为1。这个马三就是当初让土肥抢走的大壮啊。大壮在听完说完玉佩的来历之后，也是哭住说出了自己经历。原来当年山上土匪让县老爷给冲散之后，大当家的就带住大壮和几个兄弟四处流浪，跟着土匪当然学不了什么本事，只能学些小偷小摸的本事。前些年土匪头子临死之前说出了大壮的身世，但当拾枪孩子的时候是其他小喽啰去的，他也不知道大壮的家在哪里，只告诉他身上的半块玉佩是关于他身世的秘密。大壮这些年也一直找我呀。牛大宝现在才明白过来，自己随便找的一个小偷，没想竟然是自己老爹的真儿子，自己这个干儿子现在显得就有些尴尬了。牛老汉就说道：“大宝啊，你们2个都是我儿子，大壮已经答应我了，他以前是生活所迫没办法才去偷的，现在他再也不会去偷了。你跟徐员外说说，让他也给你哥找个活干，我以后住在你这里就不走了，咱们一家算是终于团圆了。”这个事没过多久，村里的人都知道了，牛老汉小时候丢的儿子又找回来了，大伙为他感到高兴，
还说牛老汉这是好人有好报。好了，这个故事就说完了。看完有什么想法，可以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一下。最后不要忘了长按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咱们下个故事再现。大家以后看完这故事，我希望可能给您带来收获。谢谢您已经看，下期您视频见，再见。